北市耶诞巨星派对卡斯发布记者会，请到女神朱丽静以及实力派男团 Gentlemen 暖场，让歌迷抢先聆听一饱耳福。表演卡司阵容坚强，还分别请到金钟主持人黄子佼、PK 普龙拱天团号角响起，而娇娇也预告将反串 Elsa 对他们下战帖。本人呢将会以这个造型呢在舞台上跟大家见面。请大家先记住我现在的样子，因为到时候我就不是现在这个样子。本人将会以女装金发，跟大家见面，同时为大家献唱属于新北市的不同版本的 Let It Go， 敬请期待。感谢啊，感谢啊，谢谢。真的好让人期待啊！号角响起，我看你们要出什么怪招的哈，欢迎你们扮雪宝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扮女生还可以吧，不敢说很美啊。那在朱丽静面前怎么敢讲美呢？对不对？但是交个客气。好吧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焦哥，你上次扮阿密特还可以吗？有点可怕。哎哎，其实我觉得美不美是一回事啊，最重要的是诚意吧。就是出场的时候让观众觉得，哎呀，就是这个冬天到了，对不对？冰雪奇缘的 feel 嘛。是啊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那我尽量美了，好不好？看看哪里有玻尿酸，我再去打个几针，看来不来得及。对。这次我自己也很兴奋，因为最近有新的作品跟大家见面。然后比较特别的是，最近大家有看到那个宋芸桦跟张瑞佳演的《唯一继承者》，然后这次很开心可以跟戏剧合作，然后这次也会在表演里面有一个全新的，然后把这个戏剧的主题曲放进去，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主题。然后很兴奋，很希望那天赶快来到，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很开心，而且很兴奋啊。那其实主要是因为我们才刚出道嘛，所以还没满一年。那其实在这个满一年的圣诞的这个演唱会的时候，我们希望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最好的表演给大家，因为其实还是很多人认识我们嘛。对，我们想要做一个新的 special， 就是有一个新的。你刚才提到什么？我做一个 special 的表演。对对对，然后大家都可以期待。然后背脊凉了一下。对，不管是我们的舞蹈啊，还有我们的合唱和声，没事，我们都有做一个新的调整，做一个新的 surprise 给大家。你要讲就讲完嘛，他们会带来一些 special 的表演，绝对会给大家一些 magic power， 是最佳的 gentlemen， 加油加油！他们的和声很美，我觉得他们的和声唱圣诞歌是台湾 number one。哇，你有新闻网？台湾 number one。操你妈！在逼你妈，你妈的逼！操你妈！采访报道。